天我们最大的兴趣是什么？神。好，让来看咯。香港嘅動物弄你，係對動物就來會弄長嘛在吧。講，你這個長嘛它是公的呀。you 唔啦，啦，你有什麼東西？這裡有 U，你那不是的破哎，我是跟懂的啦。煮狗類的哦。我問㗎，哎，你們都沒有問過他女兒，你們都沒有問，就是他能接受生活這樣子。那也不用問了。最重要的問題非常勇敢，單身嗎？現狗已改變呢。學起來好些麼？有特寫哦。你是幾個時啦？這件事又好什麼？該做啲行卡，該發係前面就點，又嘛哈，又好吃嘛哈。好吃吧？又好，哎，你做嘛嘅順便會帶你啊？廚師隨身都要帶隨身點。帶個蔬菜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來來美來，又挺愛美又，哎，好臭，好臭。Hello，各位電視機前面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還有所有演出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係蘇坤，一家之主，我係明珠。我係鍾白橋。今年呢來到我嘅故鄉苗栗嘅苗栗市，我就是在這裡長大的。哎呦，我好想看你小時候樣子，一定也很美麗。哦，真的。我來到呢講吼，你係後輩嘅移民要動貼片咯。一到邊嘅苗栗市移民苗呢已經有200年嘅歷史。這時間呢，因為林爽文事件呢，一到來保衛鄉土的這些義勇軍呢，古時候兩下呢，你就老給供奉到地度，你講佢係移民呀，數位呀，到邊客家嘅鄉土。我喺同我爸爸講哦，該義民爺不但講是就是聲音誒，它其實是有很多義勇軍不幸犧牲的該義勇軍都了哈。不過你一見苗吼，最特別嘅是該後輩有義種哦，該義種是喺度種廟合一。這個有廟後輩有種，該不幸犧牲的士兵全都後輩，所以到民國嘅99年哦，講過係限定的古蹟。已經係古蹟了哈，古時候來啊故鄉啊，一定要好好留了一下。冇問題，答應你。好，來分享到今日評審欣賞，提前呢先來分享到盧俊斌盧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盧師傅。盧師傅你好，還有非常認得嘅秦有鳳秦師傅。大家好啊，鳳誒，大家好。怎麼樣？喜歡苗栗市嗎？中意。為什麼呢？最中意的原因，快點。來都做在看到凍醬嘅民族。這集可以錄得很順。好啦，現在可以開第一次食材嗎？好，等一下強龍哦，大家圈地咧，打開嗰個菜上，你下見到煮埋嘅東西咯。好。好啦，靠大隻嘅嘛義勇股。荷蘭條。荷蘭條。荷蘭條。哎呦，我猜啦，應該可以就把它組合起來。組合，但是怎麼組合？要排列組合。排列組合。要算那個 C2取3還是 C 取7？最大的放最前面。哎，好。哦。這樣呢？噔。好，多帶今日煮嘅東西係嘛嘅咧？其實係木米蘑菇炒荷蘭條。又炒，唔可以做的。好啦，你要出餐呢，我用炒嘅火候應該也是蠻重要的。唔過呢，最主要嘅係來分享到一道味嘅同姊妹嗬，必下次客家人嘅鳳蘭姐分享。這種醬哦，我製作單位對人很好喝咯。總上飯讓哦，黃維軒、黃維健。今天。哎，你們苗栗人都很漂亮哎。對啊，哎呦。你下次老鳳蘭係堂姐妹。對，我都鄉里哈。對。平常時有做菜麼？都不卡。公司的主廚，煮色嘞啊，傳湯，我哋傳湯嘞。專門做傳湯，做料理做主食哎。客家菜。他可以專門做客家料理的哦。哎，他們特別康都有按用給你了，比如說我就放心了呀。像鳳蘭雞嘞，我土屋卡卡福餐廳裡，很棒，家常料理，家常的米西。好，今天就老起來笨蛋拿出來編哦。好不好？加油！加油！今天藍隊係兩姊妹哦。很陽光的維軒。是 TPL 的運動哈。係啊，很愛運動。我好高水啊，喜歡衝浪。我也有衝浪哎。
可以揪一下，可以揪一下。在苗栗有冲浪热门景点呐，通宵那边，外埔那边没走对。对。好，那我们白的人来聊白的话题。好，冷泉公已经选定了。但是你龙山马赛姐姐。哦，因为应该唐公公姐姐她会不会做菜，特别会做什么的东西？到用具波呀，然後好做食天嘅。哇！我咩啲全行做些。哇！妹妹，我们最大的兴趣是什么？神。好，让来看咯。这个节目就是幼英族、幼英学长的好看啊。对。今天比赛有信心吗？有。好，马上来进行体育刚刚比赛了。木卡好明星。大家家庭都有算是自家嘅好面試，用嘴啲寒天嘅時間地度做出自天嘅菜色。雖然係雅福卡嘅較上癮，也係雅福卡嘅面試好呢。比賽會由兩嘴嘅小隊長先開始，準備拿出雅福卡嘅好本得了，一家之主上菜嚟。好，苗栗是行嘅体拍，如行嘅線的線。何翠健，何翠健冇問題，我已經練過了，練到真的爐火純青，百劍不摧。哦，那等下你要是輸了之後，我就用一根剪苗啪啪。然後我就死黑了。好啦，風蘭姐，上一道妹妹教也係老爺嘅。香港嘅動物農業，係對，動物農業。你扛嘛嘅講，你這扛嘛咋是講嘅呀？天師有講。好啦，好，跟住我講。好，冇問題。加油！好，加油加油！剪刀石頭布，剪刀石頭布。一家之主愛水橋。Q 冇 Q 啊 ？Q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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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 Q 啊？好，唔怕，我老你讓轉來，加油加油！加油加油！好，鳳蘭姐要承讓一下。加油！好，來，剪刀石頭布。好，來先開始哦。不要緊張，不要嚇到。一家之主，我等下先出這邊。來水派你。一家之主愛水橋。Q 冇 Q 啊 ？Yes！Q 冇 Q 啊 ？Q 冇 Q 啊 ？Q 冇 Q 啊？開心啊！唔怕，香的還是老的辣。一定很開心，我在此下跪，我萬箭百穿。好了，隨着今場比賽就從你一人開始咯。哇，好，我有準備動勢哦，TJ 部分嘅先做嘛該？我先切嘅鳳鹿皮咧。哦，放了片，好，誒，做啲開始。開始，我好羨慕你的皮膚的顏色哦。確定一下，來，這個厚度。要點樣痛太啲？不是你說，我卡撲掉。等下做啲邊下來就切啦。哦，多謝。有冇來報名參加？乜嘢人唔報名誒？我媽媽留喺度報名。我真勁哦！我媽媽自家冇來。對啊。其他無限。如果我夠成次嘅本香港人參加。哇！你下夾翻講懂好誒。有有點好強。還好啊，懂好誒，看其他人就做主持誒。看到錢嗎？哎呦就來，哎呦就來。攀得到嘞。哦，是。你叫我們拿盤子哦。拍水。U，唔係自己嘅 U。不會拿哦。 U 嘢啊！你睇讓觀眾陪你講啦。你有炒菜，客廳。U 唔啦。你有做埋東西，你有鋪呀？嘿，先破鍋吼，先破油。羅皮咧，我鋪誒。炒。你的這裡有 U。你那鋪的鋪誒，我時間到你啦。時間好咧啊！哎呀，好，你下休息一下哦，先，我哋要先過去了吼。好。不然這下個撇下姐，等下你出掉另外有2分鐘嘅時間，我來聽數嘛該。麻煩切酸條牛切。啊，切片。切片哈，做得冇問題啦。好，你會要繼續開始。哎，人家牛我。其他邊按你切。好。人家牛我想我來報名參加咧。對於客家料理有興趣馬上報名誒。來報名誒。哦。啊，鳳蘭姐係半夜拉來咧。對，我這樣。不用啦嗎？謝謝。好。他們嘛該。阿姐喂。誒，辣椒沒切哈。有辦切。切。不是切。恰對。安尼哦。恰樣意思做對啦。變正了。哎，對，安尼就練習咧。好，準備要倒數了。5、4、3、
你那不是。日好聽數。好。唔怕聊下，萬一你兩三個時間你哦。有1分鐘嘅時間，喺也唔是少嗬，時間都咩唔排咪，主要係家就要暫停1分鐘。好，開始開始。關鍵拿嘛到嘅就第幾種嘛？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對。如果其他就可以串燙哦，對於這個選食材應該蠻有心得的。嘿，七家咩有種啦，不過也時間唔咩呢。哦，係啦係啦。是時令菜。有看你節目冇？有啊。好看冇？好看啊！啊，充幾人用？唔知有嘛個過節？年輕的係咪應當多年弄而家？係咪？嗱，冇看到其他擺咗來吐聲冇？好了，好，等下就出來。好。又看一下。好笑哦！等一下，我一定要給大家看，這是紙片吧？紙片的，凍破的哦。好厲害！該火有升快嗎？我先。好，來讓看已經幾小時。兩個人都可以一起做吧。維珍力道好高，你看。可以給他做，係兩個人可以一起做。維珍做得做。好，你下會做乜嘅？我過油。好，你下就做得冇問題。這個想法是什麼？因為我做菜嘅時間哈，沒有這個過油的習慣，這是為了什麼要先過油？較緊條吧。唔係，紅蘿蔔過油嘅話會較驚鹽味，挑嘅話會較長。又好多咧，又好多咧。等下過油之後，我做埋嘅先，讓大家講一下。過油我別香，我別嘅蒜頭。哦，我蒜頭未切好咧。哎呦，好，啊，幹乜嘅東西？幹乜嘅？這是蹄條樹哦。油葱樹嘅啊。油葱樹。蒜頭。蒜頭樹嘅啊。好嘅時候，變咗蛋糕嘅。哦，好，哎呦。我承認。哦，因為該有水啦。會包。哇，因為咁咧，你真正有煮過菜。哎，這個我覺得他很棒。怎麼說？很勇敢。最重要的問題非常勇敢。你單身嗎？你單身？冇。先講而家變咧。煮過來了。你們都沒有問過他女兒，你們都沒有問，就是他能接受小我這樣子。那不用問了。維倩有男朋友嗎？我冇呢。哦，你看，滿重煙的啊！你我怎麼敢？嚇你還冇問問題呢？最重要的問題非常勇敢。你單身嗎？你單身？冇。先講而家變咧。來送上來看個蹦什麼？蹦什麼？蹦什麼？滿了解。蹦真姐。講來滿了解阿姐啦。滿了解阿姐啦。佢要買啊嘛。係煮過來了。好，做得冇？有冇喺度啫？幾多歲25歲。做得，我26歲。做得。菜什麼最大？你們都沒有問過他女兒，你們都沒有問。什麼？為什麼？就是他能接受像我這樣子。那不用問了。可是你很溫愛柔。講溫柔。你要先問媽媽願不願意接受，而且你這個梗到底要玩幾集？我們已經拍70幾集了，你還在玩這個梗？幹咩梗？這是我的本性。我們可以 focus 在做菜這件事嗎？哎，我到時候問一下，因為我們那邊嘅用過切嘅紙片嚟用，切凍泡，啊，你阿豆係切好，還有口感，水分會熟的啦。我覺得啊，加個用過啊，吼，加熱過後，加個米頭散出來，對，因為炒不起香腸就得用其他東西。香唔出來咧。好，等下轉過來看你哦。甜甜炒啊！哦喲，你會好咧啊！我已經是梅頭咧哦。嘿，差唔多嘅，差唔多你。手機較凍嘅咧哦，你為一開始要先過油啦，先過油個。都冇下會養煙嗎？嚇？會養煙煮嗎？唔會。唔哦，會。因為冇時間限制。沒有，按用浪費油嘅。打手，總得打手。我發現你啊，在發現人家實惠之後，就可以當一個專業主持人了。對，才能夠問關於做料理這件事情。不給你發言的。對。好，你還沒有問維倩啊，維倩。我怕傷兩次心哎。維倩有男朋友嗎？我冇呢。
哦，你看，跟你们重音的啊。啊你这么干，吓你他妈问题呢？转了啊！好了，我们好像冇搞该便宜分呢，因为狗狗冲来位咯蜂诶。蜜吧，给古味啊，不会，胶质的。所以你要拖出来是唔是不用该便宜分嘛？该安用。加盐巴吗？大概。咖喱。是。让你做对吗？做对，好会摆嘞。摊的呀。好嘞。好，来给你，让我们赶快过去，赶快摆。冰机这样哦，去龙山哦，很 set，你每该种嘅色，很 set。哎，你啊，小哥帮你 hit 一下。哇，哎，这个符合那个形状一致哎。真的。高大高一就低耶哈。哦，木米日天会超熟哦，摸师傅切到冻硬啊，应该。梦你做得上心哦。中唔得，中班有靠过啊。中唔得。别下子，按用做料理几多年呢？我20年。哇！你是当年是开餐厅的西店还是做菜？差不多注册就快是1万几了。好，你是不是要说？可是你看起来才22岁。系吗？24。哇！比你细一些。嘿，你有听哦？哎呦，运动组应该排队换位置站一下。你要先给你动这样的哈。是啊。过去啊，摸摸耶。我这样你听重音的啦。倒数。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。打出了次口奈亚，管低度，奈不开米西，看好司令。哎，两次车呀，真给呢，两家都是有把握，就是说超多就会懂金条。对，好，来定啊，讽刺开始次口奈。啊，单身的我来帮忙的啊，自己有男朋友的自己拿。自私哎。哎呀，怎么按用音哦？现实。是我怕被误会。买糖醋来係好食了。我们跟着啊。我真經動向誒，唔係聽鹹，嘟好。懂轻松，还有一些辣辣的，刚好吃。啊，真的辣很好吃。唔會聽到，嘟好。你买一些咖喱嘛？有，都得。当然水准。哇！好，唔怕，你好，還嗌到咱做食款哦。我講一下吼，你拖出雖然冇肉，不過吼，我們維軒他是做蔬食料理的專家，所以你拖出來吼，雖然冇肉，不過食起來美國感覺凍好。好吃哎。以較喜歡做那個料理的，我不說給他的較清淡。好，競走的時間又到了，提前呢先搶盧師傅搶本分數。恭喜！你好，70分數。恭喜！哦，這比例呢，來，為什麼呢？去神木村凍醬啊，但是正差多了後可能切的個伊只個蘑菇的粉啊，好粉，所以吃落還有口感。然後他應該再做一些精油來提香一下東西是風出來頭，可能他來煮的這可能做先冰，好冰還有機會好文軟，好味又該上的味道，正差多了口味，讓大家操作的這個步驟一樣的。要不要選兩片？因為給兩片油啊，蒜頭酥油拌拌的，對啦，味道真的不一樣。一比一啦，按用咩做的？因為各自睇起來都懂厲害嘛哈。好，你下你先遊戲係，來看下今日齊師傅哦，帶來嘛4個料理嘅搞菜咖喱。總鋪素滷菜。好來，齊師傅今日帶來菜名的嗎？中固惡魔蛋佐青豆醬，應該還有個惡魔蛋，為什麼是惡魔？惡魔蛋像一般西餐史地嘛，給惡魔蛋給我用個Tabasco，辣，所以叫惡魔。對。啊，惡魔蛋是人家叫咩水煮蛋，啊，你係做個青豆醬的料，啊，你係蘑菇，啊，你係松露，啊，你係動物性鮮奶油，啊，動物性鮮奶油是煮個痛的。好，我來觀眾朋友講，像了煮個青豆醬對嗎？該洋蔥、西洋芹肉、荷蘭甜豆，啊甜豆你不看摸甜豆對嗎？因為做一種青豆仁、毛豆仁，豆系列是做的，啊像了是落去炒，好了全部炒過，好放去調味盒，搞水來調味的盒，弄個調理去打是變到青豆醬嘞。是安樣好，哎呦，公分是做的了。凍加個青豆醬是安用音，做出來是安用音。比例大概是怎樣？你要比例是2:1:1，因為青豆豬肉誒，主要2:1:1是抽的。OK。
来开始做咯吼。好，可以算時間冇？啊，冇啦，冇按用嘅你啦。係啊，好了，来听听计做哦。时开始咯。哎，几个讲，几个讲。哎，你下带阮会做嘛该？啊，加热蘑菇嘛吼，哈咱切到甲油放去炒过。哦呦，我们的维轩碰到对手了呢。有冇？要切到，都 U 啊，bằng cá吃cá nhàng đâu hả？嘿，哎，去鱼破的咧。唔怕，鱼泡是灌风怕。哦，哎，羊骨不用去炒。哦，干炒哦。啊，你爱橄榄油谢谢放佛去。煸。好。哦就来做其他的吼。我看你吼，因为他算是这个一家之主，算是最逗的总厨师哦。对他说他每一次想要冲击料理，给直接想破头。嗯。你的灵感讲一下，真的是想破头你。讲爱灵感的啊，爱灵感，俺冇灵感的时阵，俺无去甲客家庄啊，去康康看看了，也先平去咯，种，甲种啦，种个东海。哦，啊，遐是恶魔蛋哦，吼。恶魔蛋要看哦。哎呦，恶魔走出来了哟！又做出来吗？哎，孵出来。咯，叫龙门蛋啊，龙门要平落嚟啊，龙凤为什么？甲等下喊落架了落去，哦，放去搅搅，啊，你切啲渣，好嫩哎呦又嫩哦！吼，变成奶吼。阿母会白白样，大家切片咯样嘅呐，上做得摆好点嫩，好样嘅。嫩。维轩去做过嘛个料理，是按用做吗？无按多讲啦，哦，较简单者。我肚子真的不瞒你说，咕噜有吧咕噜叫应该有了。糖落啥？有上俩是冰落嚟。哦，哦哦，屌屌啊！嗯，该不会要做金沙了吧？冇正常嘅恶魔蛋是要用个780块啊，按个点是从俩是按盐时候的。哦，好厉害哦！加它动物鲜奶油，做嘛该去听我用痛苦嘅。吃起来比较滑嫩。嗯，哎，师傅根本唔是不用盐，还有唔是，你等下，因为俺专门会用呀，你嘅寿司是个你好厉害就发现到你做哦嘅！菜吼，真正全当控件的。用吧，动健康吼。因为你系做嘢咧创嘅台式啊，嗯你要拖出冇加盐，哇哦！冇加湯，嘛芥末吼，原味啊。嗯，唔過必鹽起來就要揀呢油東西啦。对还有养心的。哎，用最重要的吼。我愛的松露。哎呦，冻墙该木住哎，對，下一次可以換魚子醬嗎？做得，好。点名。師傅，你你想做那到用该，本明太子啊没，做得，明太是鲑魚卵，没做那得。想到哦，你會想到用該送爐係認為該凍牆該木住嘅地圖嘅夫婦誒，不样嘅。小隊員。哇！哎呦，你要做乜該？装饰，哎呦，就凍拉係咖喱黑黑呢。呢？哇！你要買個不要個東西啊？法，玉米苗，一發吼，哇！其實你搭牌帶來當中冇顏色嘅。該擺好看的啦。嗯，哇哦！安用就好食咯。这竟然是为我量身定做，我是不是就先吃一个味道？好啦，等一下找了款先出題目。好，先出題目啦，題目來咯。眼中嘅因豆食蘑菇有乜嘅好處呢 ？A. 改善痛風 B. 延緩大腦老化 A. 好海我们 B 呢？猜拳赢的就好了，赶快来！派出單身来的。，剪刀石頭布，yes！对不起，你的手，你的手。对好了，对，但是冇容。那个 B B。哎，哦，你咁講太腦會攞法。嗯，因為幾條線 B 嘅條是做啲線。誒，好，所以答案係答案係 B。耶！做乜嘅？我講啊，講。研究發現，有啊，嘅溶固中有一種獨特的抗氧化劑，體內有做得起保護作用，減少體內退化的風險。所以是 B。謝謝啦，排 C 啦，年紀會氧化啦。嘿，係啊，
可我又很想要给维轩吃啊，维倩。对呀。可是因为你跟错队长。还有来弟嘞，那还是给你们吃花。你们吃花好吃。你刚刚跟六米法本身你刚刚有说要吃花，不是想吃花吗？来东西。哎，我是故意说要跳跳树耶，拜托吃给我们看。好。让他忙你这个。谢谢你好些吗？有特写哦。你是几个是啦？一个是又好心吗？马上现在走在喊卡。好了，该没走。莫讲啊，对你唔好，都抢民主上爱食的哈。对。有点好，可以喊卡了吗？好。应该不是，齐家那都会写了。然后你吃吃看吧。又要吃吃看。该喊咩是不怕嘞？这可以啊。又好，哎。你怎么给孙女会带你啊？厨师随身都要带。随身带个蔬菜是很正常的事情。来，美又挺爱美又，哎，好臭，好臭。好了，该没走。莫讲啊，对你唔好，都抢民主上爱食的哈。对。有点好，可以喊卡了吗？可以喊卡了吗？好吃吗？东西莫你爱实心呐，好，莫是好，俺按个半夜一做，两面主食等下做的是正经讲的，可以啦，这你做在身啦。你不能吃苦好不好？汇通改是这开始讲，我们是好兄弟。我们没有要他，导播没有喊他，我们就不能开。你良心呢？有吗？综合味道。开发的肯定就凉。有嘛？又好吃嘛哈。好吃吧？松露，我的爱。贵呀，水太了。对，好水啊。我必须说，徐师傅呢，因为对亚生菜了解的太透彻。顾寿公呢，两个松露跟蘑菇的香气非常的大。蛮不错，有做过吗？是的，他搞出来抹完来穿，有点法式的感觉这样子。所以我是法国人哦。有很帅吗？我们帅多了。那个脚，冇呀。好啦，加点是系几多分？刚好一毕业。好，等一下最尾一关了，加油了！加油！拿出正经的本事咯，马上我哋进行最尾一关咯。爱是太祖谱，用吹运用接力嘅方式，运用客家特色食材，完成总谱10天爱做嘅菜色。伫先前唔知會出乜嘅題目嘅情況底下，梁翠咁會因為太緊張嘅，殺亂混毛，到底馬沙張係真正嘅一家之主，而你誰來上菜了？好啦，最後一關咯，很緊張的哦。我有最衝嘅緊張，等一下打開嚟，然後睇下菜上面啊，到底今日會做嘅係乜東西咧？猜猜看哦。哦，哎呦，蓮藕，蓮藕，大家人家講開咗喏嘛噶？蓮藕，蓮藕係冇？哦，大家如果係講。大家有看過個臉拔甜嘛？吼，也會大呀，底度係臉字，對不對？而家佢較適合中啲嘅狀態有無嘅貼底度，比較係講筆筒啊、水筒底度。香港呢，呀，當初有都沒有啲試啊，特別都好係愛山嘅體型，無落去嘅蔬菜呢，種下嘅蓮藕呢，種出來特別甜、特別好食。哎呦，阿勇應該不是齊家那都會寫啦。然後你吃吃看吧。又要吃吃看。該行咩是不怕嘞？這可以啊。好吃耶，好脆耶。该美熟了，他们是煮你自家写的。你自家先说的。好吃吗？等一下，先講一下今日嘅主馬該跳先。好，啱先今日考題呢個蓮藕，好五菇炒肉糜。怎麼做？其實簡單，你準備有物個食材有啲蓮藕，好配啲五菇炒肉，你看個炒過有香味，但係唔是炒過就煮水，係煮樣有清甜嘅味道，好拍盤煮好或者係煮樣嘢啊。看你各家自家嘅切。彎嘅、切嘅、大的、細的，自家決定。好，阿勇就了解哦。有乜問題冇？冇問題啦，哈。邊下接種葡萄嘅咩？考題呢個咧蓮藕，吼，啲藕節啊係配段嘅結實嘅，吼，代表咧蓮藕吼係用半音啊，吼 A 係成熟香甜啊 ，B 係發育不良哦。好配好短哦，不用好短嘿，用半音啊哈。按用這樣配的短啊，用這樣應該就是發育不良。
A 成熟香甜。哎呦，好嘞，好了，猜拳啊，猜拳一下。好来猜拳来，好来，剑夺三条不。因为白白和什么一鸣也在那边。那他有白了。好，我讲好来先啊，你也选 A 啦 B。我选 A， 哦 A， 好听啊哎呦，像安样又熟，美又香甜。系啊，嘿，他把笑肥脸做出来，。短哦我也注意哦，好肥好肥短短哦。哦，是短哦。一般来讲，买啊连腰的时间吼，会买较长节咧，较多好色咯。我像咧题目嘅逻輯來想吼，假使機會按用錯，你就可能係倒轉來嘅想法咯。要不要選一個？好啦，佢選 A，你老師選 B 咧啦。公布答案啦，哈。好答案係 A 啦。應該咧外天啊，好肥短啊，結實啊，嚟蓮藕啊，退表機好成熟嘟嘟紅樣樣啊，口感會好好，會好清甜樣樣啊。當然姐姐要學到麼？好多。冇黑生氣了，係即刻佢群到咧好短，係好醬嘅啊，唔怕。誒做得粗細一點，高睇個又咪差別的，哦，又好好好你怎麼敢說對味帶你啊？廚師隨身都要帶點哦。隨身帶個蔬菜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來來美來，又挺愛美又，哎，好粗，好切哦，好台語好衝好粗樣嘅。所以等下成二對，我都有信手又帶嘛個給心都很摸。你兩個怪怪嘅，用飯怪怪。你們兩個是發育不良吧？用飯發育不良，係啊，我已經做得好好，你發育不良。然後睇這個，我看一下，比較一下啦，比較一下，比較係，看一下，係咧好，張伯謙，係啊，來。張伯謙，有張伯謙，你要小心民主，好好嘅，你係讀咧好短節，好肥嘅，哦，呢一個咧好攞一啲啲樣嘅呐，好攞一啲啲，呢一個係可能係好冇按斜圖啦，冇按噴色啊，其實咪做得是啊，嘅，該用先來學嘅咧，今天凍甜凍切，吃完它，嘿，那大雙是在帶，因為有帶東西啊，那個恐龍係啊，百寶袋啊，我要來比賽好多比賽開始比賽，你就拿錯點。鳳蘭姐她拿走哎，對啊，你看他已經交叉胸口了。沒關係，沒關係，哎沒關係我們實力堅強，實力堅強，好，我們實再來力堅強。比賽啦。對位哈，好，水雷金好比賽喽！那也到 V N 呢有我們大廚，然後呢，鳳蘭姐估計做效果器的，因為我們最發現他是有一個搞笑的本能的。好，然後選中嘛幹。先燉蓮藕皮泡泡誒。哦，好泡皮。好了，好，第四開始，開始有一條會跑嗎？對哎，你怎麼準備這麼乾的給我們啊？以大廚為主啊，對啊。嘛個料理是為主怕，對，真是的。這樣，剛剛黑鳳蘭姐講，你有冇看有中川有中亞連？沒有，要看哪？要懂，哎，要水水的，嘿呀嘿呀，水甜啊，水不味哦。然後你會切哦，有沒有切？它有明顯切的。對對。好也生意哦，看剛剛沒切了， ，OK，各位呢？我就切長條狀。長條狀。對。哦，好，先對班哦。好，報告師傅，我要導邊冇問題，邊個要有師傅天數哦。那就孔改片咯哈。拜託幫我們把錯誤的訊息交給張伯謙。哎，你到先來切嘛個？哎呀，切香菇，香菇那就會啊。切。你現去切香菇是錯的啦，佢出嚟都冇叫佢切，是切香菇的。唔係唔係咧啊，唔係咧。他會切。咁你切埋個東西，玻璃筍，玻璃筍。唔好個蟲咯。這樣，嗯，對嗎？對的。第二棒。第二棒係瑪莎，第二棒係瑪莎。來，好，六、按着這個，按用切。四、三、六切就。一。四件刀，啊，摸糖刀。四件啊，刀。摸糖。好嘞，哦，公平。好，然後馬上聽嘅，妹妹。哦，忘記。辣死好了，不是全部變啊。兩個是不是紫色的？哦，氧化了啦，生意哦。會跑豆酥哦。蓮藕吼，叫會浸水麼？等一下切果子後。好問題，自己想。我已經算是啊，哦，算是。對啊。按你甜甜切吼，我都孔改片咯。好，走。你切了。你睇來先煮咧，蓮藕誒。因為吼，佢家下嘅
要给撇下只有讲要连腰安样会煮咧？先煮的如果长会粉。我想问一下，因为我从小时候我吃过唯一的吼，你知个莲藕是嘿冰糖莲藕，伊系食个脆脆啊样的，所以我没有吃过煮面变，你们说绵绵那样是不是？粉粉的啦，粉粉的。粉粉面讲绵绵。因为它有淀粉质啊。淀粉质啊，之前我是个山药啊，哦，那种地瓜那种有铺过些其实送啊那样马铃薯味，马铃薯那种。好，那就看改片咯哈。哦。改片应该系冇问题啦。好漂亮哈。嗯。好，可以看一下保鲜车的香菇哈。保鲜车的香。你喺度来看一下香菇啊，咁啊看啊。我就两组吼处理个莲藕嘅缝隙完全冇强融哦。我就蒜丝系吗？蒜丝。蒜蒜丝嘿。完全不是加水哈，我会加水啊。我爱加水哦。一滴滴蒜丝加水啊，还冇变氧化啦。它唔会变糊。哦，你还会炒乜嘅？炒乜东西？猪肉。猪肉。白白的。我先用我想要做传汤咧，就好煮色啦。好煮色。你用啥之前头先系涂乜嘅东西啊？老一朋友冇相干呢。冇相干呢。出生意呢。幼保很有爱心哎，伯谦也很喜欢小孩，真的。来跟他贴一片。好，那我们3个过去好了。那个主心看狗一样。哇，好香！哇，好香哎！我想问一下，总不是哦，像俩头菜哦。还没有轮到你。这样，我们来聊聊他们好。好。是2个在讨论什么？我准备了。没有，他看到我的动作实在受不了。因为你拿着刀子啊。人家是蒙医的哈，谁要蒙医的？这个开始。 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换你来了哈！树用用来，哇哦！水会听到吗？我叫等下照给他。该佛做在台底唔怕。切个分叶哈。我对碧霞姐很放心啦。好，那张公伟喽。贴住啦。哦，动向哦。哇哦！莲藕咪变下嘢啊？但是强下炒嘅时，这跟肉会强熟吗？唔会，如果等下要煮过。好。我哋喊住90秒，你做啲上看用到哪位哦？人家孔基的动作是那平底锅。很厉害耶！我们有时候会送这个锅子。你看他眼睛一亮。当然你要用储时天数啊。你咪做啲上机讲，问题咪做得啦，系啊。 30秒。30秒。手呀。阿手做得啦，顺下命咪做得啦，系啊，都做得。 人家孔基的动作是那平底锅。很厉害耶！我们有时候会送这个锅子。你看他眼睛一亮，有亮哦。喜欢吗？都得。该有秀啊！君满意。秀，该有秀容做得啦。今年提这把看到几小啊？太赞哦！你想问一下，你唔不如做啲先拿来泡一下么？未做得啦，冇油的啦，冇油咧啦，叫我靠冇油咧。佢聽要講話，要梗要啊，會好打爽啦，係啦，佢要講啊，好，你先講你打仗都真啦。加油！好來，哇，很香哦。哇！我加強下咧哦。差唔多嚟啊，其他講嚟點樣牽唔動啊，姐姐。你槍槍嘅玻璃上啱中間吧，個當家。唔係啦，玻璃上上色就係做得。啊，唔過嗰啲上身病，佢係甜味會出來哦。啊，因為飯要吸它的甜味啊。佢要甜味，嗰啲才要甜味。從嘢喺度煮解高湯未做得病解。哦。剛才你要用儲時天數眼冇？冇用到呢。冇用到未做得唔是用。未做得做得差唔多。哎呀，是不是冇啦？你未做得上機講問題未做得啦，係啊。 30秒。30秒。手呀，阿小做得啦。順下命未做得啦，係啊。上面講，今年的運氣好麼？回來，他已經說了，他說不給聊一下哎。聊一下。唱相聲要唱什麼？沒有聊吹聊。聊一下
哦，不给一起讲。吃帮我。一起开始。来，我哋做乜嘅？先从吃米头做的。吃下梅头啦。哦。我拍到我听人讲了系嘛讲了鸡啊，了啊，系啊，了鸡啊，撩妹好像是。了帅哥。真的吗？真的不错。又丑啊。哦，你切个注意下，你切个梅头啊。我感谢。係啦，我一啲啲副教粉啊，我要做到誰啊？哈，俾一啲啲副教粉啊，哈，副教粉可以多一點，還要多一點啊，好，3、2，這聽球30秒，專業了，你好，好了，叫你哈，你叫啊，好，哦，先講魚雞片嚟哦，一個片咯，哈，好。我拢都有讲吼，我切到哦，感应的这个喜好是煮在某一个细节咯，就要煮到嗰个米跟米面啊，米糊。你一定用吧，因為我用到咧，竹子天數嗌，搶天數，好意思咯，梗係天數嘛嘅，你啷個講啊？開始，哎，天數嘛嘅，好，你做了機做得啦，你了機嚟做得，我會做得嗎？我哋強攤啊！想問一下吼，假使我想該喊圖啊，我做得加調酒麼？未做得，還冇人講啊！魚定係拍嘅，拍嘅，啲啲米酒啊，從啊，冇拉魚餅咧嘛？忙，係啊，三下魚啊！哦，做到事了啦！哦，有，恭喜你魚的鮮味啊出來啊，好梅頭啊出來。其實我哋有6分動作時間不你走啊。調試6分鐘誒，8、7、6、唔會輸啦，等下啦。3、2、1，時間到。冇停到。長的。B個拿出來咯。係冇嘢嚟咧，食啦。冇嘢嚟食咩？冇嘢食。啊，你下做啲병嚟冇？哦，병下呀。병葉，食又好看是好的。好，要捆出來。我們可以過去我們那邊了嗎？好，對，好。等下喊住捆出來哦。哎呀！哇，好嘞！哦，比寶寶。哦，有個狗的了。有。該主要我吃雞飯主要是給俺嘞，狗嘿，當好食。你哋用唔用按狗狗嗎？啊，因為梗係甜粉啊。到咯，時間到啦。差不多咧嘛，嗬。我裝起來咧。我倒數。係。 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。大家出來吃看下最杯米館那副卡張係你嘅太重譜咧。哦，吃飯時間到了，厲害呢！我們就是大口咬一碗。麗莎，你就是咬一次哦。你哈。哎，我有例外，拜託。不行啦，你有例外就是連一匙都沒有。哦，老阿姐甜以上嘅拉麵，哦，我用嚟嘛？唔會，嘅連我嘅部分嗬，要加有粉嘅咧。好食，我聽咗。那可能間靚鳥一開始唔係就浸過水半個，冇埋個粉呢。我沒有浸水，我們在吃薄。哦，我想講個粉嘅梅頭，係嘛計？薄較久嘅時間。薄較久啊，幾張會粉啊？啊，你一比賽啦，冇買時間啦。有買一嗎？有。有什麼？來，確定一下，大家碗裡都吃完了，再幫我舀藍隊的哈，不要幫我 mix 下來哦。好，剛才先來嘍。你們都還沒吃完嗎？按誰會慢慢的吃？其實我教你們大家吃粥要拿開順頭給便便哦。嘿，咱們尾少。哦。因為需要你教嗎？你們一直挖中間洞，人沒尾少啊。來，我們聽聽碧霞姐吃凍肉板。差唔多啦，不過有較鹹啲嘅。鹹吧？咱係唔啲係馬沙病嘅。唔免嗌。係你沒有？不會太鹹啊。沒有。師傅。哦。不是，我跟爸講一下，碧霞姐吃比較清淡。哦。因為佢對因為我煮嘅客家菜全部唔會當鹹。對。可是因為大三爺 Q 咪冇 Q，我就覺得剛剛好。我自己也覺得啱啱好寫鹹掉啊。係前傾東南片嘅，完全是要鹹到唔鹹嘅感覺咧。前傾東南片啊！好，今早嘅時間到了，跟下煮嘅呀
啊，两木卡米西都冇拥有。两时间呢，现场卢师傅抢分分数。恭喜！ Yes。啊，唔两还有7师傅抢分数。恭喜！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你就按意思。钮上的，怎么该老大家讲一下？对啊，会讲啊，你用了妹啊，是检查到你呼叫的项目啊，所以应该种是检查到你胡椒的分量的原因。哎，你说7师傅感大觉？家想要记得，该全部的食材有冇都有入味，啊，记得摸有冇有滚度。好对，有滚度，有滚度，啊，记得不拉鱼有炒过，有嘛，对，有变到下香对，啊，你一片吃炒到该不拉鱼。可能调慢变还冇，你冇炒过唔怕，你也不拉鱼就会生变。即使菜味嘅味哦，鲜味，鲜。他讲你呢，我舌头有憋到上面的，不管怎么样，就是给他憋。汉语呼叫粉。对。好啦，今天比赛呢，冯翠得到3分，蓝翠得到1分，鼓手恭喜冯翠得到3000的元加菜金。恭喜！汉语今年你个奖品虽然系上半夜，不过我真紧动好，大家看一下，你系多功能蔬果调理器，你喺做乜嘅啲冇？转过来看一下，多功能做啲做发嘅鲜哦，做啲切嘅丝嘅丝哦，这个就泡嘅片哦，梨水啊、喷嘅片啊、醋嘅丝啊，全做啲做，所以。这个送不你，不过我要跟制作组再订一个。不是卖给他，你们卖给他，卖4000，卖4000给他。这个之后来体力灌溉时间来走在容多了，这样我们第一关就不会输了。4000啊，7000就卖了。送不你，哦哟，安好，恭喜！好，恭喜太七嘎，来风冷静，要ให้你最杯面做的表现你谐星的机会了。来，然后太刚讲一下，有没有参加行的？俺唔对讲嘛。你的小象是更好当欢喜啦，你是两位按后上的主持人。今日较特殊啦，有主安尼卖的生，哦，一般咧较加出啦，无过创意料理，哇，有新的挑战啦哈，对，好高吗？好高啊，看你把够了吗？还有 KV 合作的，好，安子生。安子生，今年当放弃啦。虽然我得多个奖金嘛，不过你还没当好啊。不过最好嘿，唐公妈妈今年就来哦。帮你报名的，就是他帮你们报名的。就黑你哦，安这样做嘛唔爽团哦。系啊，我要紧张，讲过冇第下紧张的连服参入电梯咧，今年我就想过，我说。我两个妹去哦，当好啦，我看不出来你会紧张的哦。系啊，我紧张的感觉啊。没因为唔免挨住啊，你挨住嘅话，我可能拿菜刀就运转咯。我维倩今年未当放弃啊，我大家讲一下，你今年参加的性地系嘛介？今年啊就知道要在节目一神奇啊，咪好多动作经验，还有新的菜色。我最希望去家做到的吃可能，系啊，然后搞。那个已经非单身的还要访问吗？姐姐，让大家讲一下，今年就放弃吗？有啊，伊难得做咧参加啊种节目，要做咧老两找厨师傅来学起安样，美好。今年真正当放弃啊，妈妈喊做咧老二都要强下来啊，航班妈妈起下来好冇？可以啊。哦，做对咯，而家要談到咯，要談到咧嗬。做料理呢就會讓人會歡喜喜，帶點歡喜的心情做出的料理就一定會好食。香港呢，大家互相交流，漢擺呢做得做最好食米頭本人嘅愛人來吃。係啊，所以假使你想會笑啊，你想會做菜啊，假使你想一邊笑一邊做菜，全做咧報名參加。冇唔錯，依家資助你定定嘅出現，夾夾來報名哦。夾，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